见一粒粒丰硕明艳的果实，每每令人忘记了耕耘的辛苦。真的，当那最甜美的成果呈现于我们眼前之际，再多的汗水、泪水其劳苦，都仿佛化为甘饴的润泽了。丰腴的果实代表着数不清的体力、心血、时间的累积，它们是温柔和刚毅的结晶。没有一个人能在刹那的激情里种出一枚真实的果子，也没有人仅仅凭借着草率的照顾便能够收获丰富的。为了果实的甜蜜，农妇们必须细心浇灌，驱除虫害。为了果实形状的完美，农夫们必须日复一日的耐心等待，温柔呵护。如此，终有一天，那出熟的累累之果将会令人惊艳，并为之欢欣雀跃。